快睡觉吧。我跟你说多少遍了，不要把奇怪的东西放进冰箱里，你居然还把史莱姆塞里面。切，又跑出去鬼混了，晚点再收拾这小。没想到用了303这个灵魂模组之后，真的不会被看见。难得搞到了这种好东西，终于可以干我一直想干的事情了。哎呀，怎么回事？什么东西撞了我？嘿嘿，今天可算让我逮到机会报复你了。什么声音？救命啊！世界很悬的。让你以前把我丢洗衣机里干洗。过瘾喽！我来取你的龙蛋了。哦，来吧，决一死战吧。徐地夫，今天正好老娘心情不好，那就拿你来出气，吃我一发龙息。心情不好就笑一笑嘛。啊，这是新版本的 bug 吗？算了，就趁现在。不对劲，10分的有9分的不对劲，感觉有人在暗中整我。嘿嘿，别生气了，给你冲个凉，冷静一下吧。收手！哎，你看得见我？爷爷，您孙子给您来电话了。不好意思，姐姐，我接个电话。喂，魔影兽，忘了告诉你，模组还是半成品，差不多只有半小时的效果。还有，效果结束前不要跑到墙啊、桌子什么的里面，不然很容易卡住。打完了吗，弟弟？哈哈，打完了。喂，你在听吗？怎么不说话了？错了，姐姐。哎呀！